民生医院开错刀，让病患身上多一个洞。有吹哨者爆料，根本是主刀医师陆希平为了抢开八点第一刀带错病人。当时护理站忙着交接，主刀医师还一直吹，坚持要八点第一刀，气焰非常嚣张。手术当天，主刀医师陆希平坚持八点要开第一刀，打到护理站催促，八点四十分送进开刀房就已经搞错人。这位主刀医师是胸腔科主任级医师，外科三十年资历，还是教育部部定教授，属于权威级人物。他提出要求，没人敢不听，却出大包。我现在和病人一起下去，我会陪在病人旁边，然后就给他挂电话。这个是医生要求的，他自己就已经在当时，我相信应该就是搞错病人。卫生局查出陆希平只确认病历跟手术位置，所以开错病患。一个多小时后手术结束，9:50居然通知患者的护理之家补签手术同意书，伪造病历。主刀医师陆希平不但开错刀，且事后涉嫌病历登载为伪造，再记一大过，共计两大过，予以免职。但民生医院出包不是第一次。早在2010年，一名11岁小妹妹跌倒骨折，送进开刀房，因为麻醉拔管造成心跳异常，经过3次电击，人就回来了，智商却从111降到48，狂降63，成了中度智能障碍。医院却说这是无法预期的医疗意外。这回无辜的黄姓患者因为中风说不出话，莫名其妙挨一刀，恐怕还会气胸。主刀医师一错再错，凸显医疗松散，拿病患开玩笑。记者宋飞成、林智慧高雄报道。